发财啦，发财啦！今天可要发一笔小财啦！跟着4、5个老乡来这个大山里摘野果子。我刚停好车呢，另外一个老乡就在这个山脚下发现一种可遇不可求的植物。听说某网上1斤干的都能卖到几千元。今天有幸遇见了，分享一期视频给网友们认识一下，看看你们的家乡有没有。刚停好车呢，这个老乡就在我手指这个位置发现的。他说也是被它的花朵给吸引住，因为它的花朵呢很漂亮，很耀眼。到前面给大家仔细的看一下，虽然在我们农村很少见，但是在我国分布地区也是很广泛的哈。像云贵川那边、广东、广西、湖南、湖北这些地带就有哈。来看一下它的生长与特性，看到没有？就是前面这种开紫色花朵的。它是多年生的，我们遇见不去挖它的头部，不去损坏它的头部，每年都会在这个位置生长出来。也不知道是1株还是几株生长在这个位置。枝条呢就能看到有10几根，枝条是这种米白色的。奇怪的就是从它的头部从泥土里面蹦出来，它没有一根叶片，直通通的往上长，开到顶端呢就有这个叶片。叶片呢看着歪歪扭扭的，像那个喇叭花，也很像那个唢呐，是这种紫色的。你们认不认识呢？说句老实话，我也是比较好奇哈。我在网上自行的科普了一下，它的学名呢叫做野菇。像野菇的话，它的头部2、3年的话，挖起来也是非常的大，价值也是取决于它的头部。懂的人都知道，它是一种很好的药材，很多药书里面都有记载。我国历史也是蛮悠久的。说到这个野菇呢，它的别名也是非常的多，在视频里面我就不跟大家一个一个介绍了。相信看我视频的广大网友们，你们在镜头里面都有看得一清二楚吧。虽然我们这边比较稀少，但是我国范围很广。如今您的家乡有没有遇见过？如果有意见的，在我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一下，可以将我这期的视频收藏转发出去，让那些没有见过不认识的人都了解到。本期视频无不良引导，只是提供给大家参考。本来也想挖到来晒干卖钱的，但是这么一点点的话没有必要，就留给那些有需要的人吧。咱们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